家里几口亲戚？他家6口，我家多了。6口。没事儿，我这人喜欢交朋友。哥哥，你关注我多久了？你刚开始直播的时候我就一直开始关注。这算铁粉吧？算。我给铁粉家里拿6盒月饼，不差事儿吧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8个。好，谢谢方哥。多了给不了，咱一份小心意，几十块钱小破玩意儿，一个就可以了。一个就要一个。一个可以了，一个可以了。你来把咱们电商这边赞助东西都拿过来，来，一人拿一份来。老婆，这是今天的那个五粮液。对。你这脚伤行吗？给老丈人吧。可以。老丈人在哪里？在哪个城市？老丈人在襄阳。在襄阳，给老丈人热回去，行吗？行，谢谢方哥。来，这是什么？水果啊，这是啥？饮料。怎么还饮料呢？饮料，说标准话啊。这是什么？茶。还有什么？水果没有了吧？一会儿您拿着，让工作人员给您登记上，好吧？好的。哎，留下您的姓名和电话，有任何网易的质疑声，我们都能通过联系当地本人帮我们澄清。好的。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实名登记领礼物的这个原因，好不好，老铁们？来，听我说，今天呢，大家也挺开心的，我也不想差事儿了啊。哎，怎么意思啊？你不要是吧？给的太多了，看不见，有点太多了。别说官方不允许，咱们就不展示。啊，我的一份小心意，5个，对不对？对。我说一下，老铁们，5Q 啊！我希望我的粉丝，因为我在跟大哥互动的当中，我怕有咱家粉丝会认为我拿人家找乐子，不存在。因为我们的舞台是封闭的搭建，对吧？对。大家进来以后，谁也陌生人都进不来。我都是自己家粉丝，我们调侃抖包袱，粉丝在配合我的直播。为什么？在做娱乐的效果，让大家笑，对吧？气氛到了，咱得收尾。咱们做人做事儿得有始有终。我的一份小心意，可以吗？可以。来。可以吧？哎多了咱不呢。那个我看一下，刚才我记得是一个扣是吧？来，再来一个。我让老公啊给老婆戴上，好不好？好。那你给你老婆戴上，先给她摘一下来。咱家老公有没有跟您说过肉麻的话？没有，从来没有。今天给老婆表个白，咱做个男人，玩个浪漫，行不行？好。呀，咱家人说出这几年不舍得、不好意思跟老婆说的话，行不行，哥？好的。来，你介意？那个这么多年，我老婆跟我吃苦，确实有点委屈她了。那个以后好好弥补。你别冲我说，好像我是你老丈人一样。你对你老婆说几句你平常这2年不舍得说的话，正好借着咱这个平台，让老铁们也能感受一下真正的普通人的真实的爱情，行不行？好，来，还是就是那个这么多年，老婆跟我一块受委屈了，天南地北的跑，好多也常年不着家，孩子也照顾不到，老人孩子常年在外打工，家里也有很多亏欠，那个对老婆比较亏欠，一直没有把老婆照顾好。你放心吧，他也许可能有人在家替你照顾。谢谢华哥，谢谢华哥。有吗？没有。跟老公说2句，没事儿，今天就赶上了，让老铁们一下见证你2口子的爱情。老公这么多年你辛苦了。谢谢。亲他一口。来，给你老婆戴上吧。我刚看到，家人们看大哥的手，能看到啊？哎，站下来了吗？扣，站下来了。那你给戴吧。你看你小助理净要画面，你是不是想要涨粉啊？